今天吃顿好的。谁家过年过节不吃顿好的，对吧？谁家过年还不包顿饺子，嘎2斤猪肉，是不是这么回事？呸！哎呀，太得没有吐啊！放点酱油啊！醋跟酱油它不一样，你这老抽也没有啊！你说你讨不讨厌？加点水炖15分钟，然后你给我个双击，8月15了。